来了来了，苏公子来了，苏公子来了。真的来了，张姐，我现在就下去找苏木，你看着，一会儿我到苏木旁边之后，你再扔绣球。要是我没有到，你可千万不要扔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来，这不是苏木吗？难道他也是来抢绣球的？他可是个越人，也想配大郡主啊？兴许只是来看热闹。那大郡主还是个瘸子呢，又何配不得？他苏木好歹也是个花魁啊，说不定就是因为大郡主是个瘸子，才配了个越人。还真有啊！是吗？谢谢。